張雨晨個人倒數跨年演唱會 The Luwawa Ball 喺2025年12月31日亞博舉行，千萬 fans 熱烈慶祝，圓滿精彩。雨晨唱 Luwawa 新歌揭開序幕。音樂才子張雨晨演唱會大玩樂器，吉他、guitar、電子琴，自彈自唱，唱到他的黑白專輯未離開歌曲時，感觸落淚，大大粒眼淚洶湧流下。雨晨呢都話唔唱呢首歌，但觀眾看得很感動，呢個就係精彩位啦，好睇啊！有人睇到拍手掌，好難得㗎，親身看到偶像流下落淚，流下一粒二粒大粒淚水，淚流滿面。雨晨憑歌寄意，思念那個遙遠的他，真係一個情感充沛嘅舞台歌手。雨晨邀請靚仔馬男做嘉賓，呢個福利好正啊！嘻嘻。喺台上，雨晨和嘉賓合唱，勁歌熱舞帶動全場，熱辣氣氛，情緒高漲。其中張雨晨和歌迷互動，他負責彈琴，歌迷觀眾就唱歌，大唱深海歌曲，好正好正。演唱會張雨晨演唱了20多首歌曲，大部分是快歌，亦有慢歌，亦有唱恩人和好姐姐的歌曲，包括雨晨個人首支廣東單曲《深海》，電視劇歌曲《撞海》，勁歌熱舞，演唱很有水準。出席演唱會的有嘉賓，有恩師，有家人，中三歌手都有，大批粉絲、歌迷、觀眾。懂感恩嘅雨晨，感激恩師和已故歌星天王天后。開場時嘅鐵甲萬能俠造型，像極高達和變形金剛，眼前一亮。上衣機甲鑲嵌閃爍的藍色 LED 燈，隨着肌肉線條起伏發光。雨晨一套凌落的長線白色西裝好吸引啊！拿起吉他，入面的紅色袖喺揮動間若隱若現，好有音樂王子 feel， 令人想起 Danny。雨晨融合現代搖滾樂手的狂放不羈及傳統與未來之間，顯露出獨特屬於張雨晨的靈魂姿態。還有張雨晨現場感性分享了給自己的信，勉勵自己沒有放棄夢想。未來期待張雨晨的無限可能及你們自己的無限可能吧。再會。
多謝，thank you。